春天来了，快叫上小伙伴们一起去野餐吧！刚好用上我新买的折叠收纳箱，是这样的折叠打开，内里空间非常大，可以装下很多你爱吃的饮料、零食、水果等，放几盒甜品也不成问题。内有隐藏式把手，可以轻松提起，行走非常方便。你别看它只是个盖子，打开后还可以作为小桌子使用，放上一个案板也不成问题。而且还专门设计了一个手机凹槽，可以一边看剧一边切水果，是不是很惬意呀？打开后的饮料还能放在这个圆形杯架上，做到了最大化利用空间。这么好看又实用的折叠收纳箱，你还不心动吗？赶紧入手一个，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吧！